今天我们所面对香港系列事件和问题，追根溯源与一位英国人的推波助澜密不可分，他就是彭定康。前段时间，部分乱港分子在英国驻港总领事馆外举行我们都是郑文杰声援集会，他们戴上郑三漂的面具，手持英国国旗，高喊口号，提出英国应该采取更多的措施保护港人，并向英国驻港副总领事馆递交了所谓的请愿信。这些人在香港的土地上向曾经殖民过他们的国家一个嫖客请愿，正是滑天下之大稽。这位被声援的郑三漂也是没闲着，他再次强调自己是被迫认罪，并向英国通信管理局投诉播放其认罪视频的中国国际电视台违背职业道德。英国通信管理局当天已确认收到了郑文杰的投诉，还号称已经着手开始调查。实际上，中国媒体这是公布了事实，郑文杰为了掩饰自己嫖娼的事实还在不断撒谎，也因迎合了英国一些人抹黑中国的需求而不断获得公然表演的舞台。而对于英国而言，只要能够抹黑中国，任何手段似乎都不是问题。同时我们也看到，香港目前仍有一部分人有着极为浓厚的恋殖心态，英国人在临走前仍然在香港埋下了多颗雷。1992年，一个落选的议员没有资格进入内阁的彭定康，摇身一变变成了第28任香港总督。选定康为名，我想他大概也知道香港民众期待的是一个安定康隆的香港，可是这些年彭定康的所作所为实在是犹如其名。至1841年起，能够成为殖民地时期香港总督的人选，早期通常是军方背景，中期由英国殖民地部署官员担任，后期倾向于外交部经验人士，而且基本上都有贵族勋位或者是荣誉头衔。作为唯一一名纯正可空降的庶民港督，彭定康倒也有他的老练之处，也许归功于早期的戏剧表演爱好，又或是美式竞选的开门。彭定康自从政以来就深谙西方政治民主制度的精髓，就是善于形象经营。从1979年撒切尔到1992年梅杰领导的各界保守党大选胜利，都与彭定康参与或者是领导导致制定竞选宣言和竞选策略有直接关系。初到香港的彭定康第一步就是形象经营，不穿着殖民地官员的温莎制服公共交通出行，到中环的一家饼屋吃蛋挞，又和饼屋的老板交朋友，采取诸如此类非常有难度的行为来营造一个亲民形象。同时在施政方面，通过公众场合与居民对话，提高居民福利等措施，进一步的讨好香港民众。其实作为末任港督，不需要有什么太强的存在感。事实上，当时香港本地的居民也有提议可以裁撤港督，改由一个本地人组成的议会领导香港，直到1997年香港回归。但是在彭定康看来，存在感是可以刷的，他必须要利用有限的时间为英国政府为他自己创造政治斡旋的资本。上任不久，彭定康就要改革香港立法局。从1842年开始，殖民地时期的香港就是行政主导制，香港总督由英国人指派，揽大权于身，150年间都这么心安理得地运转着。而让人觉得可笑的是，在马上要归还香港的最后5年，英国港督突然觉得自己权力太大了。事实上，上一轮立法局的改革发生时间节点也很有趣，在1984年12月中英联合声明签署，眼看在香港的主权管制权方面留不下任何好处的英国转身就在次年开始改革香港立法局，改革的方向就是所谓民主化，开放部分立法局议员间接的选举，而在此之前基本为总督委任。1992年彭定康进一步的将立法局改革弱化行政权，这时香港由行政权主导型转变为法权主导型社会。他们为什么要这么做？主要目的有两方面。一方面，原本是中英政府之间的矛盾分歧，通过引入民主改革，改造回归后部分香港居民心理落差，从而转变为一部分香港人和中央之间的矛盾。另一方面，可以通过控制亲英或者是不信任中央的意愿，以达到钳制香港特区政府行政权的目的，进一步弱化中央政府，
对香港特区的管制权。作为马前卒的彭定康在港期间倒也不辱使命，除了扩大立法局的权力，也把政府部门公司化独立化，进一步削减香港行政部门的权力，而在向香港居民发布其改革措施的时候，再次发挥自己表演爱好和老练政治经验，把所谓的民主自由理念当作香港未来的良药来兜售。如果真是良药，请问在之前的150多年里为什么绝口不提呢？彭定康的一系列措施不仅双不得良药，而且是给香港未来提前下了一剂毒药。可以说这些药正在如今的香港乱局的重要原因。第一，为香港留下了一批毒药政客。1995年改革后也是回归前最后的一届立法局选举，彭定康最终确认的议员中就包括李柱铭、何俊仁等，这些人如今便是反中乱港的主要人物。当时的彭定康还妄图通过中英讨论的直通车形式，直接将更多的反对派人员直接送入回归后的香港立法会。第二，让香港教育成为青少年的迷药。彭定康的改革措施进一步强化了香港教协的职能和影响力，再加上一手提拔的陈方安生，利用政务司司长的权力推动所谓的教育改革，把中国历史变成了非必修科，还搞了向青少年学生洗脑的通识教育，把英文学校和中文学校分了等级。在他们这一系列操作之下，被教协垄断的香港教育体系基本落入了港独分子手中。黄师泛滥迷住了大量香港青少年，根本看不到中国内地的稳定与发展，也不能够分辨西方政治和民主的诡计和双标，从而在乱港事件中成为了任人摆布的旗帜。第三，将香港的媒体变为火药。上世纪80年代以前，港英政府严密地管控媒体。1980年中英联合声明签订以后，港英政府却逐渐地放开管控，极大放宽了对印刷和媒体的各种限制。1991年6月，港英政府通过人权法案条例，进一步放宽对言论和新闻自由的法律监管。彭定康更是心领神会，将放宽传媒管控的程度不断深化，不仅在任时期对媒体极其宽容，还与各大的传媒以及香港记者协会交情不浅。正是由于回归前埋下的这桶传媒火药，而彭定康正是那位亲手埋下火药桶的操盘者。第四，将香港司法变为麻药。从某种程度上讲，香港的司法主权并没有完全回归，香港法院乃至司法系统都不在中国的掌握之中，这要从回归前的那段历史说起。随着香港回归中国的日期临近，当时的港英政府并不想让华人掌握太多的司法权力，而彭定康也是想尽了各种办法来操控司法系统。回归前，香港司法机构的透明度都在不断降低，特别是在彭定康的暗箱操作之下，很多华人法官不再遭到排挤，司法系统内也无缘无故地新增了很多冗余的职位，把不少外籍人士放进了司法系统内。可笑的是，相当一部分的香港民众还美其名曰外籍法官可以保证香港司法的真正独立，可见被麻痹之甚。不仅如此，彭定康还为其埋下的乱港分子准备了退路。1990年在彭定康到任港督前，英国政府就发布了一项英国国籍甄选计划，可以由港督推荐为5万名香港居民登记成为英国居民，名额主要给予曾经从事敏感职务的政府公务员，以及对殖民地有贡献、对香港前途有其重要性的人士。如此可怜地获得居英权人士安心在香港生活，万一香港出现问题，这可随时前往英国。彭定康利用此政策又安插了大量钉子。据传，彭定康当时拟定了另外4000人名单，这些人可以在回归后保留中国香港籍，成为留在香港的情报人员，并在出现情况时可以在任何时间任何英国领事馆上报密码，便可以直接领取英国护照逃离。纵然当前尚有一部分香港居民当局者迷，深陷彭定康的药效中，但这些药终将会过期失效，而彭定康终归将背着末代港督这个不光彩的称号，背着时事引中国人对他千古罪人的骂名，继续过着所剩无几的惨淡人生。